用火烧也烧不尽啊，烧不尽，春风吹又生。看很多那个蜗牛是在躲，过冬呢，然后可以放火烧了这些草。路边的草一烧，你看看，交通的这个道路变宽了，两车相会就比较容易通过，也不知道是谁是放火烧的。很多那个山葡萄也不好用火用这山葡萄也不好烧焦了，这个是山葡萄也葡萄的这是叫山葡萄也葡萄的